第一题，下列实验的操作方法何者正确？A. 加热试管时，管口应朝自己，较方便观察试管内的变化，这个是错的。上课强调过，加热试管的时候，试管口可以朝上，可以朝下，啊，依实验的需要而定，但是绝对不可以朝人。选项 A 是错的。B. 手沾到盐酸，应以氢氧化钠溶液中和之，这个是错的。我们说过。碰到化学药品的时候，要用大量的清水冲洗。选项 B 是错的。C 稀释浓硫酸时，需缓缓将水倒入浓硫酸中，这个当然是错的。上课的时候强调过，如何稀释浓硫酸，要把浓硫酸缓缓倒入水中，并实时搅拌。选项 C 是错的。选项 D 两桶不可直接在酒精灯上加热，这个是对的。我们说过。两桶只可以用来测量液体的体积，不可以加热，不可以配置化学药品，不可以发生化学反应。选项 D 是对的。因此，第一题问我们说，下列实验的操作方法何者正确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D，两桶不可直接在酒精灯上加热。